环保的行动的确是真需要大家做伙来拍拼。来看，为着要达成这2030年市区的公车全面电动化的目标，台北市是来启动全台湾第一座含捷运共享电力的电动公车的充电场。你时啊是互捷运来充电，也若暗时就改做互电动公车来使用。台北市也来宣布，甲288路线的21台公车全部拢换做是电动车，行向节能减碳的目标。 驾驶来到全新的电动公车场，准备要充电，和一般的充电场无同的是，这是全台第一座含捷运共享电力的充电场。地点就伫台北捷运的北投机场，你是互捷运用电，暗时提供电动公车使用。捷运系统呢，一般来说，捷运系统用电的离峰时间是在晚上的12点到6点嘛。那当然我们知道公车平常是早上出去营运，所以公车主要的用电尖峰是在0点到6点这段时间充电。那刚好就是两个就可以去做就是电力的一个缺口的一个媒合这样子。这个共享充电场拢总有1000平，大概提供22台电动车使用。业者讲，捷运使用的电力时间是透早7点半到暗时9点半，电动公车得利用半暝啊12点到透早6点的时间去充电。除了省空间以外，佮省钱。业者讲，日时充电较贵，一度电是10块，半暝一度电只要3块。就捷运的电力收费的标准来看啊，白天使用的电费跟晚上使用的电费大概差了有1半以上。除了共享充电场以外，为着要完成交通部2030年市区公车全面电动化的目标，这届市府也甲公车288路线21台公车换做电动车。市府也表示，未来会继续辅导公车业者甲油车换做电动车，建设充电场，完成应属的目标。记者陈亚轩、林秀凯台北报道。